的新闻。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11 AM 新闻，我是嘉豪。交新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认知。地本田食品乌西案件查到1200万交保了后，检方阁再提出控告。地方法院今仔日第3届调开羁押庭，最后裁定地本田羁押禁见。海巡发现，今早起7点外，中国海警船有4只走入到金门限制水域，但是海巡一对监控伫12点甲因赶离开。根据有气象署的资料，这南海到菲律宾东边海面随落来可能有风台出现，也在未来1礼拜，同款是高温过到了后会落西北风的天气。前海基会董事长郑文灿进前在做桃园市长的时阵，可能是受人诬陷，这查到1200万交保了后，检方阁再提出控告。高等法院昨暗呢是撤销原裁定，发回桃园地方法院经裁。今仔日是第3届调开羁押庭，经过4点钟的法庭审问，最后是裁定郑文灿羁押禁见。民进党廉政会主委柯俊干就表示，对明仔载开始，郑文灿停权3年。提前15分钟，3摆出现桃园地院，前海基会董事长郑文灿面色沉重，无讲话，因为涉嫌伫桃园市长店内收钱一案，个人认为关心地院疏忽郑文灿的实质影响力，互检方第2摆控告成功，搁开羁押庭。经过超过4点钟的庭讯，最后地院经裁，郑文灿羁押禁见。局长，今天会担心被羁押吗？有信心可以再获得交保吗？司法侦办的同时，民众党团总调吴国昌提出相关公文指控，目前防羁押台塑集团前顾问廖俊祥涉嫌诬陷郑文灿了后，更加直接找总统府陈情，一路交办予行政院、经济部、内政部，要将农地划入国家重大经济建设。总统府那边下条子，行政院那时候的秘书长卓荣泰也下条子，这一种从地方到中央一条龙的服务。帮特定的权贵变更地目这件事情，绝对不是郑文灿一个人就可以独立完成的。对此，总统府发声明宣布，指出各界所提的建言，总统府已定序函转予相关单位已经真侪年，无任何不法。佮表示，若有任何违法事情，欢迎提出证据交予司法监办。行政院也回击，对看文广告词的无涵局感觉不铁甲遗憾。华雅案从民国102年当时送到内政部都委会的时候，我查阅了所有的会议记录，从来没有同意过也就是说从来没有共识过。具体的个案，任何人在这个时候发表评论都是不适当的。检察官办案一定是看当时的证据能不能构成这个犯罪。绝对不是任何政治力或什么可以干预的。外界也观察，郑文灿一案，捌伫现任北检检察长王俊立担任桃检检察长期间2摆签结，经过7年，法务部处长徐世淑强调，检察官依法办案，未受到政治干预，证据到倒位就查到倒位。记者综合报道。司法侦审阶段一直发生有被告弃保逃亡互通缉的情形。根据统计，这通缉的人数超过5万人。亲像国宝集团总裁朱国营、前检察官钱天福等等，拢是弃保潜逃。现有的这个防盗的机制呢，亲像这科技设备监控注销护照停书，但是这效果虽然引起质疑，也立委讲要提案修法，希望会当增加弃保潜逃罪。国宝集团的总裁朱国营是涉及经济犯罪，在官司3审确定进前弃保5亿外，偷渡到海外。前总裁陈友和涉及污钱案嘛，都去中国真侪年。真的我有罪，我回去办。同款嘛，都出境的，还有贵妇奶奶和因男朋友，因涉嫌非法挣钱上亿，含前高雄地检署检察官谢天福涉贪红判刑11年半，法官执行进前同款是弃保500万逃走，真侪被告拢放弃交保释金逃走，各党立委拢真关心弃保逃走入罪的进度。我们行政院还要排院会，院会通过这一个草案以后，会衔司法院。然后司法院也没有意见了，那我们就会送大院。我们希望在6个月、半年之内达到这个目标。
伫司法侦审的阶段，一直被就是逃亡风通缉。官员阁讲，以检法部的通缉的人数，检方侦查中含法家进前都要5万人，法院审理了后嘛，拢超过6000人。调查各政党是小连续提刑法的修正草案，要新订起报道走罪。法务部强调讲，行政院的版本并半年送入法院，但是伫修法的方式以外，现行的防盗机制先后安怎嘛引起讨论。我们使用科技监控的数字跟通缉犯增加的数字的比例真的是差距很远。好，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编了很多钱，买了很多设备，但是都没有用。因为法官觉得不用扣护照，结果他已经偷渡出境，在国外拿着台湾的护照还到拍照，有没有这样的情况？有嘛哈？有立委质疑讲，法务部开1000万买电子卡扣和电子手环等等大量科技监控的设备，但是官方统计，目前敢若50外件防使用，设备明显放伫遐无得用。毛立委建议顶检讨护照注销的定数，莫阁用较侪时间，因无对源头防范、多番恐吓一直出现。记者综合报道。台南市区议会理事长林树杰8日奉请杀，这专案小组也发现嫌犯拢总换过3台车，其中第2台车有找到一个喙罨，刑台伫个喙罨顶悬发现到嫌犯的 DNA 甲手痕，比对了后呢，警方有锁定一个有案底嫌犯，海巡署今麦也加强戒备，要防止嫌犯偷渡出境。台南市立殡仪馆警行厅，台南市区议会理事长林树杰的灵堂已经安排好势，加上冷静低调。在透早，民进党立委郭国文、林俊宪拢有来念香。台南市区议会理事长林树杰向庆杀到达第4天啊，警方办案进度传出重大突破。专案小组对嫌犯的第2台车顶悬有找到一块喙罨，验出微生物相关的证据，嘛比对出一个有案底可疑因素。的确是有在这一个第2部车的这个里面的地方采集到找到这个口罩，从口罩上面采到相关的些微的基证 ，DNA 指纹，其实我们目前都还在比对当中。专案小组查作案的车辆来抓人，扩大调看监视器画面，查到嫌犯逃亡去高雄以后，佮换第3台车，一路向南走往屏东方向。警方强调，目前已经扩大追查到中北部，不过嫌犯经过详细测规，佮换车切断线索。检方在追查时，卖严防嫌犯偷渡出境，希望会当在上短时间之内抓到人。这一个犯嫌的影像我们也有给这一个中部跟北部，像八斗子渔港那这个中部的海港还有机场，我们都把一些影像，其实在礼拜1、礼拜2，我们都早就已经给了相关的海巡单位输入重要的一个线索，然后严防他们偷渡。警方目前掌握到嫌犯有换2台车以上，各无共的交通工具，嘛无排除已经偷渡出境。目前专案小组除了继续调查可能的涉案者，嘛有通报法务部、海巡等单位，加强机场、港口沿海地区的管制。记者综合报道。今早起，海巡署金马坪分署发现到金门南边的海域内有4只中国海警船，同时间接近4搭咱的限制水域外界线，遂派出4只巡防艇1对1专艇来对应，受证据警告驱离，一直到中昼12点左右，这4只中国海警船才驶离开限制水域。这是中国海警船7月头一届编队侵了到金门水域。早起6点外呢，这海巡就发现讲，中国的海警船接近咱的限制水域。7点左右，有4只中国海警船对了了东方、东南方，也有德山南方和凤翠南方海域，故意入来咱的限制水域。这海巡遂派出4只巡防艇1对1专艇应对。虽然这4只中国海警船伫9点过的时阵有离开，不过10点的时阵佫再来，巡防艇共款1对1监控12点左右，中国海警船才全部驶离开咱的限制水域。讲到这中国的航空母舰山东号最近出现伫西太平洋，引起附近国家的关注。国防部早起也讲，这中国军机有来66只，其中有56只呢飞过海峡中线，而且有7只军舰配合着山东号进行联训。国军也搁再公布着咱 F-16B 战机锁定中国歼16战机的画面。总统赖清德是强调会继续强化国防力量，强化和民主国家的合作。那学者是分析讲，中共用演练代替训练，演练封锁台湾，目的就是唔让美军介入台海。
中共相关对台威胁，中共航南山东号突破第一岛链，伫西太平洋出现国军持续掌握伊的动态。11发布查到共机66台，其中56台飞过海峡中线，侵扰北部、西南甲东南空域。国家7架军舰配合山东号进行联训，国军严密掌握伊的动态，嘛公开 F-16V 利用狙击手先进飘定叶窗，锁定歼16个位面。主辅战机近期配合山东号航舰执行远海长航海空联训的一个情形。那么今天配合动态的公布，我们就有公布国军去监控中共歼16型机以及轰6型机的一个状况。那歼16中共轰6轰炸机的画面嘛公开，这是伫联合利剑2024A 演习了后，国军搁再公开共机影像。外界解读，国军除了让国人安心，嘛向中共释放消息，咱方有强大监控能力。台湾会持续强化国防力量，加强跟民主国家的合作，共同维护区域的和平稳定。当他来执行这个对台的这个军事这个任务的时候呢，他的航舰打击群呢，在这个西太平洋位置，这个模拟拒止美军的这个航舰打击群要来这个介入这个干预这个台海的战事。中共有73艘军舰对台形成3方包围，以及山东号伫西太平洋活动。学者研判，中共以演代训，演练封锁台湾，嘛反制以美国带头的环太平洋军演。反装甲武器标称飞弹飞过夜空击着目标，国军初9至12伫屏东三军联训基地进行联用操演。这名弹照光宝丽山，国军伫暗暝进行各种机枪飞弹等武器的射击训练。袂歹啊，三军而且拍爱训练啊，你无训练是哪有一个基本的功夫啊？对不对？那其实爱训练呢。未来可以增加无人机的防治，例如说在宝丽山这里用无人机当靶机，那测试干扰，或者是说硬杀用火力把它击落，这些是可以考量放进去。伫联用操演了后，伫要上场的是年度上重要的汉光40号演习，是历年上瓦劲实践的一个演习，持续强化国军的防卫能力。记者综合报道。根据着这气象署的观测资料，这南海到菲律宾东边海面，接落来可能会出现风台。受到这个影响，伫咱台湾的未来一礼拜天气同款是活到的时阵温度清悬，过到了后会落雷公雨，而且这雨水呢拢会集中伫咧山区，提醒民众出外爱特别注意。日头赤炎炎，台北市科教观测站伫早起10点半，高温就来到35.5度。气象署预测，未来一礼拜全台湾拢是中昼前好天稍热，但是午后有机会出现雷雨。气象署发布高温的资讯，针对16县市拢发高温提醒，要注意36度以上的高温发生机会。午后热对流发展，也是会落雷阵雨。那到了13到14号之后，开始转向东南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西半部开始转为一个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雨的发展的状况。区域上不同，但是山区出现一些短延时强降雨还是有可能的。若是已经渐渐进入风台季，气象署观测，拜六以后，南海到菲律宾东方海面会转为有利热带系统发展的环境场。气象专家分析，综合欧洲加美国模式推测，13拜六开始，热带扰动的发展也有可能有风台形成的机会。13、14了后呢，爱特别注意就是讲南海甲菲律宾东边这边可能有热带系统发展的这个机会。目前看起来这两个这个地区变风台机会差不多2成到3成左右天气风险公司是预测南海的热带扰动会顺偏强的太平洋高压的边啊，往西北挖进中国到越南。因为即马季节已经大热，高压进一步向北偏西的时阵，才有机会比较挖进台湾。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某一间冷冻食品工厂含这食品行呢，涉嫌用俗价甲人买特别过期的这个冷藏肉，收来了后冷冻一段时间，才摕出来退冰，甲店家骗讲这就是冷藏肉，大部分是背后这餐饮业者。卫生局含桥头地检署等单位去到工厂，查到11.4吨过期的肉品，会依食安法来甲因处罚。那检方也认为讲，这业者呢是涉嫌犯着诈欺罪，目前也正在追查趁偌济乌心钱。
工厂内底一箱一箱肉，吨价要比人较悬。高雄卫生局举报某一个冷冻食品工厂甲食品行卖过期肉。查到配合桥头地检署这单位企业者的任务工厂稽查，查到包括牛猪鸡鸭鸭拢总11.4吨过期肉，部分过期至少半年，甚至更较久。将审酌违规情节，依违反食安法第15条、第44条、第52条规定，加重处6万元以上2亿以下罚款。根据了解，工厂甲食品行由姓社负责人翁仔某经营，因用真俗的介绍，甲大盘甲屠宰场买到到期的冷冻肉，冷冻一段时间再退冰改标示，用新鲜冷冻肉的介绍卖互厂商赚薄利。不过这肉早就过期啊。到隔壁来吗？哦，铁门慢慢放落来，员工无愿意加讲。姓社翁仔某经营的冷冻厂甲食品行，甲过期肉卖互高雄甲外县市真侪间餐饮业者。检方当专业伫清查受害厂商甲业者不法所得。经检察官讯问后，认谢姓及林姓被告均涉犯刑法第255条第1项虚伪标示罪嫌及同法第339条第1项诈欺罪嫌。检方认定姓社负责人翁仔某嫌疑重大，暗过无羁押必要，互两个人分别以40万甲20万块交保。卫生局也要持续追查违规产品的流向，监督回收销毁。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咱台湾器官移植手术，搁再创纪录啊！台北荣总今日发表大人的腰子器官移植到8岁的查某囡仔伊的身躯顶，利用这捐器官捐赠者身躯顶的静脉，摕来接妹妹身躯顶头的肝静脉，结果含这腰子、腰珠、腰子的静脉相接。妹妹除了唔免生腰子以外，这也是全世界第3例，亚洲的头1例。当他走进去的时候，他很开心。他进去到手术室是他自己进去。他很勇敢，所以我不能放弃他。讲到拍拼对抗这种病，宝贝查某囝，慢慢的目屎就要流落来。因为今年8岁的吴妹妹伫两岁半的时阵，互诊断出真罕得看的威尔姆氏肿瘤，两边的腰子拢互切掉，嘛开始洗腰子，佮因为感染的问题，一直要去病院，一直到今年4月，吴妹妹真好运，有人传爱心捐腰子，种伫伊的肝内面，才总算互伊唔免佮洗腰子。谢谢你，捐一颗宝贵的肾脏给我，让我可以服用，再到医院洗肾。医疗团队讲，吴妹妹腹肚内，敢若肝内面有一只青筋是健康的血筋，其他拢袂当使用。团队就把伊的肝分开，找到健康的血筋中间，结果把捐腰子的人身躯顶摕到的青筋，做一段延长含接起来的通道，扫落来把腰子含腰子血筋起伫中间。经过12点钟中拢无停的手术，才总算成功，把大人的腰子移植到体重较轻的囡仔的肝脏内面。他肚子在做过太多次的手术，肚子里面粘连居然是这么的严重。开进去的话是完全都找不到任何的路，但是我已经下定决心了，所以就没有任何的回头路，就一路做下去。医疗团队讲，这个真困难的器官移植手术，目前敢若美国捌做过2例，这个案例应该是全球的第3例，国内含亚洲的第1例。嘛，呼吁每期腰子病囡仔一定要注意腰子移植的关键期。嘛，感谢无数有爱心捐腰子的人，互腰子病每期的囡仔有机会过去过健康的人生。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推动总统赖清德健康台湾的政见，行政院今日通过每年成850亿公务预算，落实100亿癌症新药基金，按算伫咧2026年的时阵会当达到上100亿的规模。另外，明年开始呢，这届是癌症体检预算也会增加到68亿，甲这子宫头癌、大肠癌、凝癌、肺癌、胃癌的体检对象，这年龄略搁较宽。总统赖清德竞选期间提出健康台湾政见，即马先落实100亿癌症新药基金，10位行政议会确定通过，明年要成850亿公布预算，预定第2026年达成100亿的规模。政府规划成立癌症新药基金，逐年透过暂时性支付机制及专款的使用，缩短癌症新药给付时程，让癌友及早取得突破性的新药，并降低癌友的经济负担。公务预算50亿来挹注健保基金，
里面的癌症新药暂时性支付专款。那同时呢，我们也会订定相关的适用药品。另外，卫福部讲，明年开始癌症体检预算会增加40亿，达到68亿，并扩大体检服务对象年纪。肺癌前列重度食薰的人，年癌延伸到40至74岁，主要头癌是25岁以上的女性。同时，伫35、45、65岁，拢会加入 HPV 检测。大肠癌改做45岁至74岁民众，加40至44岁有家族史的人，胃癌嘛扩大到全国45至74岁。很久的时间的确没有调整筛检的费用，特别我们如果真的要把癌症的筛检率提高，对于偏远地区的一个，尤其是老人，怎么样的把他们请出来做筛检，这个都是未来更需要突破的。行政院表示，赖总统特别讲，5万透过癌症治疗3钱，也就是提升早期癌症体检，注重基因检测加精准医疗，建立100亿癌症新药基金这个政策。第2030年达到台湾癌症死亡人数减少1/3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全国观众朋友来看过这新闻，讲到这北约峰会发表联合宣言，成员国拢同意乌克兰加入北约，而且要来提供包括 F-16战机在内援助。这届日本、南韩、纽西兰、澳洲等印太4国，也是头一届加入北约联合宣言，主要就是要对抗中国的安全威胁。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第75届峰会伫华府举行，会馆国第联合宣言的时阵，拢承诺讲支持乌克兰伫未来时机到的时阵加入北约，强调乌克兰的未来伫北约。Ukraine's path and bridge towards NATO membership is now irreversible. 联合宣言阁指出讲，莫斯科同款是对北约的安全上重大直接的威胁，而且中国是罗西亚侵略乌克兰的关键支持者。联合宣言嘛，第一摆纳入日、韩、纽、俄等等印太4国来应应中国造成的安全挑战。China provides dual-use equipment, microelectronics, a lot of other tools which are enabling Russia to build the missiles, to build the bombs, to build the aircraft, to build the weapons they are using to attack Ukraine. And then, of course, we also then state that it cannot continue like this. 北约的秘书长史托滕伯格强调讲，对乌克兰的支持并不是在做主线，是符合自身安全利益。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证实讲，美国制 F-16战机当对丹麦和荷兰转去到乌克兰，今年热天就会飞伫乌克兰的空中。拜登嘛点领导力，强调北约有能力嘛一定会捍卫每一寸的领土。得到邀请参加峰会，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嘛开始小连续的外交拜会，伊会见参众2院的领袖舒默和麦康诺。颁发奖章感谢因帮助国会通过对乌克兰的1750亿的美金援助。颁会见拄上任的英国首相施凯尔，得到政府改变支持未变的承诺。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美国总统拜登伫咧辩论的时阵表现了保护，这民主党内一直有人爱伊唔通阁再选咯。佛蒙特州的参议员威尔斯就头一个出来讲明爱伊卖选。另外，替民主党募款的名星乔治克隆尼也讲，拜登已经唔是较早的拜登啊，认为爱有新的人选。我爱拜登，也毋过阮需要新的被提名人。这是野车乔治·克隆尼车集导数《纽约时报》真大标题。克隆尼是拜登的重视对象，也是民主党伫好莱坞的募款大将。伊捌为拜登的电竞竞选主持募款活动，一日就募到2800万美金，创下民主党史上一摆募款活动金额上悬的纪录。也毋过，伊伫导数中讲，拜登无法度拍赢甲时间对抗的战役。3礼拜前，甲伊同齐出席募款活动，迄个拜登毋是2019年的拜登，甚至毋是2020年的拜登，而是辩论的时所看到的同一人。伊经过民主党若无外人，总统甲国会大选都无法度赢。克隆尼主张法国大选250位候选人提选，对抗极右派精神，重新提名新人选。除了克隆尼跳出来反对民主党内换败声音继续扩大，佛蒙特州参议员威尔斯七十伫华盛顿邮报的专栏中写道。拜登不再是打败川普的上好的候选人，呼吁拜登为着国家利益提选。威尔斯是参议院中头一位公开发声爱拜登提选的民主党人。伫这之前已经有9位民主党众议员公开呼吁拜登唔通去选。对拜登的这期也伫民间发讲，伫摇摆州密西根州，虽然犹原有未少人挺拜登，也毋过已经有选民提议换人。
If he were to step down, and I don't mean to say I think he should, I would love to see Gretchen Whitmer run. 有选民对爱伫传牌之间做选择，进步真动。And it's not even a thing of lesser of the two evils at this point. It's that to me they both just need to go have a seat. You know what I mean? That's why I said it's a joke. 到目前为止，拜登仍然坚持选到底，也不过刷落来伊所面临的退选压力恐惊会增加无减少。公司新闻站回应朋友。 7月26日巴黎奥运就要举行啊！这届奥运会吸引1500万名游客。不过，这奥运商品含一寡名牌精品，确实有人开始伫咧仿啊。这当地警方最近是抓真严，尚无毁掉63000件仿的衫裤、鞋啊和名牌牌啊，甚至有抓到10个未假货嫌犯。 店内会计面顶是各种巴黎奥运吉祥物福利节的模型红鸭，距离巴黎奥运开幕剩无到2礼拜，包括服装、鞋啊、皮包等等奥运相关的商品商机真大。为4月开始，就有假货业者仿制相关的商品销售趁钱。为了避免奥运的游客买到假商品，法国警方嘛联合业者展开大规模打击仿冒商品的行动。Et puis il y a eu des grosses actions massives, comme par exemple il y a quelques semaines. La fermeture de plus de 10 magasins sur la zone de Saint-Ouen, qui est à 500 mètres du village olympique, où des milliers de produits ont été saisis, de faux produits ont été saisis. 一场警方打击假货行动，佮突击巴黎郊区的上名市场，伫30名品牌业者代表的陪同之下，现场鉴定商品的真假，暂时已经销毁至少63000件假服装鞋啊，佮有名牌皮包。现场嘛抓到10名卖假货嫌犯。Les criminels qui ont compris que la contrefaçon rapportait énormément avec peu d'investissement font aussi d'autres activités illégales comme le trafic d'armes, la prostitution. Le trafic d'êtres humains, etc. 根据后面智慧财产局数据显示，敢若是2018年到2021年之间，法国企业因为假货商品损失17亿的欧元，差不多代表598亿7000多万的营收。根据今年6月数据显示，法国海关伫2023年拢总查到2050万件仿冒商品，比2022年查到1750万件，增加78%。暂时日子已经接近奥运开幕。到法国观光的游客嘛愈来愈多，为了方便奥运选手，至今还佫有记者刷叮当。法国奥委会嘛为利时开始提供900多台巴士，伫奥运比赛期间，一礼拜7天，逐天24点钟提供运送的服务。公司新闻台是东边约。讲到去年咱国内欠卵，超市公司进口巴西卵，率来逼出乌西甲过期证据。立法院经济委员会决定要照立法院集权刑事法成立专案小组进行调查。不过，这集权刑事法也搁伫咧实现，民进党的立委就批评讲，这款的做法唔但违法也危险。为了调查去年进口鸡卵的证据，国民党立委立法院经济委员会调委杨庆英7月11日安排讨论成立有关进口鸡卵执行情形调查专案小组，甲运作要点草案会议。国民党立委表示，小组唔但是要调查超输的卵，阁要调查所有的进口卵。上架到市场，然后发生就是腐败等等的现象，我们也希望说让所有国人朋友都可以了解清楚。会议一个开始，先由5个民进党立委轮流发言。立法院这款刑事法还搁咧实现，这个时阵成立调查小组，恐惊有违宪的记录。就算照立法院这款刑事法第46条之2，裁判确定进前的诉讼案件，针对伊的处理甲管证，立法院袂当刑事调查权，而且强调进口鸡卵的争议有真侪地检署的调查，立法院搁再插手，就是违反家己立的法。要扩权的也是你们，说要行使调查权也是你们。通过这个法以后，首先要带头违法的也是你们，滑天下之大稽呀！白白吼要办案，你未比检察官较好办案啦，袂讲较无强咧回收啦。所以我们立法委员，我们干嘛要把自己扩权？在野党立委呼吁民进党立委唔通搁再阻挡，人民需要的是真相。要清楚当初怎么接上线啊？没有官商勾结，这个不用查吗？给人民真相，为什么不查呢？这样对得起人民吗？
调查立委伫委员会一句来一句去，民进党立委强调成立调查小组违法佮违宪，检调甲监察院拢已经咧调查。国民党立委是批评唔知影民进党咧动啥货，若准无犯法就唔免惊调查。最后，民进党立委是退席抗议，主席宣布通过成立调查小组。记者综合报道。宪法法庭昨针对立法院集权修法释宪暂时处分召开准备听书，不过国民党就质疑讲专案对受理到开庭，这听书无对等，准备时间也无够，而且大法官心内早就有判断咯。那民进党是批评南北两党，讲因的是咧家己伫咧开庭的时阵讲袂下，出来侮辱大法官。国会这款修法，各政党甲中央机关派代表伫宪法法庭针对暂时处分展开激烈的论战。这场释宪的热身战，准备听书才拄啊落幕，即马战线搁再延长，蓝绿两党11持续互相对下。右手边的座位上面，他们前面2排是坐满的，而我们呢却只有6位。我们一个机关要面对4个机关的围殴，总统府根本还没有行使实质的行使这个职权。所以哪有什么汉格之处？这个机关根本在释宪上根本就是申请释宪上就是不适格，按照许宗力以前的标准。国民党用渐渐条例基地控诉以前申请释宪，大法官会议拖8个月才裁定无受理，这届唔拿快速处理，准备时间不足，这个大法官早就有心情做提问，开庭只是行一个过程。大法官在问的时候啊，答也答不出来，有机会让你讲不好好讲。然后呢，回到立法院来，开始就想要斗臭大法官。蓝白的机关代表不断的跟大法官去说，我们这个法案没有即刻的危险。今天我们经济委员会就大辣辣的直接把即刻危险上演。民进党回应，事先准备时间双方拢同款。国民党的讲法真奇怪，嘛摕超书的加2案做例。强调检调还搁伫侦办，按照修法的内容，袂使行使调查权。不过南北两党真强势，成立调查小组，看暂时处分什么时阵裁决是也未公布。国会这款修法释宪，会伫8月初6召开严肃辩论庭，立法院9月开议。不过伫结果出来进前，调野的论战战火还搁伫烧炭。记者综合报道。考试院和行政院今日做伙通过公务人员协会法部分条文的修正草案，开放警察等公务人员会当组成专属的特种协会，修改这协会成立的标准，而且有放任协会的协商事项。不过，若是会影响到国防和公共安全，就袂使列入去协商的事项。草案会赶紧送到立法院审议。包括绵阳大火等重大火灾造成消防人员损失，消防员呼吁希望一旦造成工会表达诉求，不过考量公务人员勤务牵涉到公共安全的因素，考试院甲行政院讨论了后，共同通过公务人员协会法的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开放警察等公务人员一旦分别组成专属的特种协会，佮修改协会成立条件，放宽协会协商事项，那影响国防甲公共安全的情况，无列入协商事项。本次修法主要是为了提供公务人员结社权益，完善制度及保障，让公务人员协会充分发挥积极性的功能，促进公务部门劳动关系的和谐。公务员其实担负公共任务跟这个公共安全的部分，如果说公务员罢工，其实会造成很大的不安。在历次我们也都表达，希望在协会法上面来加强公务同仁对他们的权益保障的需求。草案搁再调降即卖机关协会成立条件，由800人降为300人，正定的特种协会是300人，中央3级机关协会是150人。同时，前列1级单位主管以上人员袂使组织家己协会，强化会务自主。不支持，因为它成立门槛很高，然后争议的管道只有单一的管道，然后它也没有办法签订团体协约，完全没有回应到我们基层主工会的诉求。他们还是不愿意面对，好好的来去研究，如果今天公务人员可以组织工会的话，应该要怎么样来进行？因为在我们的这个整个会议当中，铨叙部并没有对于公务员能不能组工会有详细的评估跟研究。虽然政府伫3公务人员协会法，不过想要成立工会的经销等团体认为，协会法修正草案也是背离基层5万组工会的诉求，而且亲像劳动协商这工会法基本的功能都无，完全无法接受，会持续争取组织工会的可能性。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较早的时阵呢，咱台湾人笑日本人讲，咱破烟因破狗，咱插花因插草。事实上，这社会伫咧改变，科技伫咧进步，咱人共款对咧改变。即马讲这狗仔囝、猫仔囝，真正是因的囝哦，当作是因的囝儿逝世。讲到咱台湾旧年呢，这猫甲狗的登记数量超过23万只，并出示婴仔13万外人，佫较济。不过这宠物的食品安全无亲像咱人伫咧食的物件。也无严格食品安全规范。今仔日咧，就立委含专家召开记者会，要推动宠物食品安全管理法。这宠物的主管机关农业部就表示，因有当咧写草案，年底进前会提出完整的版本。今年4月份，有民众伫面册社团打本，集齐家己的猫仔，因为食某品牌的饲料致使加血加过身，这饲宠物的民众真烦恼。5月份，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有民众提案制定宠物食品安全法规。即马宠物食品并无严格法规规范，真侪民众拢靠对大品牌的信任感买饲料。会担心啦，就会看品牌。我们也不是专业的，我们也不知道这个到底安全不安全呢、对不对？只要是这个狗它吃出不要有毛病，然后不要说拉肚子啊、干嘛啦，病多毛病多就好了。有立法委员参专家学者召开记者会，要推动宠物食品安全管理法。立法委员指出，宠物食品无亲像人咧食的物件，有同款严格的规范。即马只靠动保法当中的3条条文做上低程度的规范。会有立专法规定宠物食品的成分含量标准、标示明确，而且爱有抽检机制等等规范。现在的我们已经发现有很多的进口的饲料也添加了中药，饲料上面的一个表示或者是警语有没有让消费者了解来把关？以整体这样的一个管理，它事实上是相较食品而言是一个比较低度的一个管理。部里面事实上也只是说动保司这个地方要针对宠物食品来订定一个专法。农业部动保署表示，会定宠物食品专法，目前正在处理草案架构，估计年底进前通提出完整草案，参社会沟通。伫立法进前会按照目前施行的动保法，伫会使做的范围维护宠物安全。记者郭曾俊由台北报道。当到性命危险的时阵，也搁当到这医疗欠缺，对真侪民众来讲，因所比较的是伊的命较长，或者是路较长。对这偏乡地区的民众来讲，要看医生无遐尔方便。为了照顾偏乡民众健康，新竹县卫生局甲病医合作，互医生透过视讯的方式来甲病人看诊，提供建议。伫当地卫生所会当摕到需要药啊，互偏乡地区的民众同款受到医疗照护。最近没有手脚抽搐的症状吗？这几天有那个啦，抽筋啦。用电脑视讯的方式问病人身体倒位无爽快，过去新竹县偏乡民众上无爱使我要2点钟的车，才有法度看医生。现在利用远端问诊了后，直接伫附近的卫生所摕药啊。对偏乡地区行动无方便的民众来讲，实在真方便。还不错啊，在偏乡。我也是住偏乡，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对老人家很好，就会让他们不用特别搭车跑很远去看医生。这边还蛮多那个中风的个案，就是脑血管病变的个案，那所以我们就选择了神经内科，把个案跟他做一个先双方的了解，知道这个个案的状况之后呢，然后就会透过就是约诊的方式，然后在视讯上面做一个那个看诊。照顾偏乡民众健康，新竹县卫生局参马街病医合作，来到五峰乡用视讯的方式进行医疗服务，和偏乡地区的病人来当得到适当的医疗照顾。那目前个案大概坚持比较多一点了，都20几个嘛，五峰乡大概有10几个个案。那这些都已经实际在服务对那我们也期待说，在这种状况家属的一个负担也能够得到喘息啦新竹县卫生局指出，过去2年以来，已经针对尖石乡、跟五峰乡，拢总有159个失灵，也是因为破病，无
不方便出门的病人使用稳固医疗服务。未来只要有需要，就继续提供服务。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家好，我呢捌听人讲起，讲即马若针对有爱，就爱讲出嘴，上惊就是食老会将你放袂记。咱台湾已经进入到高龄化社会，根据着卫福部的统计，第失智症人口超过35万人。天主教失智老人基金会为着要互大家认捌失智症，今仔日就推出一部纪录片。基金会也要提醒讲，这厝内面的时段若总有讲袂顺车、怀疑东、怀疑西、爱生气，或者是认知退化，就要赶紧找医生量早来治疗。82岁的碧英阿姨甲69岁的秀珍阿姨两个人伫咧4年前，因为脑部认知退化，开始有妄想、郁卒、甲失智的镜头。在家很无聊，我这边学长去世，我爱动，老人家都要动。这支纪录片阿姨上课啊，是天主教失智老人基金会为着要互大家认捌失智症，甲导演刘成运用2年的时间记录这阵古早老大人以外，嘛希望透过影片同理照顾者的辛苦。我们都可以看到他们针对自己的人生的末段这段旅程，他们都有一些不同的执着。他们执着的是我们可以怎么样在未来的日子里面过得更好。碧英阿姨的查某囝本身嘛是照顾中心的照护员，伊讲伊妈妈有失智的镜头的时阵，常常会怀疑有人偷摕伊的钱，若无就是差要离家出走，互伊感觉真痛苦。加在有基金会下斗3工，才渐渐恢复因某仔囝的日常生活。我妈妈自从来了日照啊，刚开始进来的时候，她是算 ADR 是那个2分，就是比较中度的，然后她现在就是那个失智的分数已经降1分了，所以是有进步的。台湾已经进入高龄化社会，根据卫福部的统计，失智症的人口已经超过35万人。基金会嘛提醒讲，处理的时段，若是有妄想、幻想、爱生气，也是认知退化的状况，就要赶紧找医生量早治疗。记者陈阿选、谢桂林台北报道。讲到盐埕埔，因为是高雄的精华区，有真侪老厝留落来。高雄市政府改造盐埕第1公有市场了后，今年搁再推出老厝版面计划，市政府来出钱协助这个老厝的外观来改翻新。头一栋内南街老厝已经完成修复，后续也有12栋等咧规划。来到高雄盐埕埔市街，看到这栋外观是柑仔色的透天厝，顶管有拿线栏杆，看到真显白。这栋厝已经有64年，是厝主李先生阿爸留落来。老厝有侪侪回忆，会当看到掀落去的门、塔门拢是旧式的设计。阿爸老厝经过版面有无同风貌，其实厝主过去捌找别人来整修，不过拢讲爱拆掉顶用，因是真唔甘。结果啦，叫人来修缮哦，无法度恢复原来风貌啦。你若处理表面规个顶用台，就变做讲。这栋厝的迄个感觉、个回忆啊，吼，个以前的感情都拢不见了，吼安尼的情形就是阮的唔甘。除了李家老厝，盐埕埔有侪侪为日本时代留落来厝，不过拢欠整理。文化局今年才会刷老厝版面，由市府出钱，干那将厝的外墙、泰路、塔门修复。才会当保留老厝原底模样，嘛因为拢是50年以上的老厝，修复上大的困难就是歹找原料，连工法嘛拢真讲究。讲至少50吨，所以讲伊在找，咱在找迄种以早的建材材料的话，以早工法的话，其实拢较讲究，所以讲。材料部分寻找的话，拢要较开时间。文化局表示讲，除了热南街老厝，另外还有2栋老厝等咧施工，2栋已经咧设计，毛8栋已经摕到厝主同意书，陆续要来施工，唔望会当呈现盐埕埔的风华。记者钟义辉、傅昭勇高雄报道。台湾是报道，四季如春，天气好，要食好食的水果是免惊无。咱台湾规年冬天拢有出产果子，那种类侪气味阁好。为了要互囡仔熟悉咱台湾丰富的物产，中华有幼稚园特别编一套绘本教材好食的果子，用互动式的问题，这幼囡仔伫咧读绘本的时阵，就当真自然用台语讲出这果子的名。这本绘本也得到今年国教署本土语教材教学的这个家族受益的肯定。一、2、3。
囡仔人对老师一句一句大声讲出果子名，有金蕉、山野，阁有中华出名的大川葡萄掺社头芭乐。这是中华县大川乡大西幼儿园家己编的台语绘本教材。绘本设计者张婉丁老师用趣味有节奏的语词，互囡仔自然讲台语。我的册是用较简单的方法。囡仔较定定看到的，像果子，加入一寡色水阁有迄单位的名，互囡仔去熟悉，定定讲，定定听，定定看，因就知影嘛，足好记的。大西幼儿园5年前就开始营造浸水式的台语教学环境，除了果子的台语绘本，嘛有设计上课歌、手爱念谣等等。幼儿园表示，教材内容若甲生活经验有连结，囡仔咧学台语就真紧。其实阮真正是做浸水式的台语，对，就是对生活当中教囡仔去讲，比如讲较早。食饱未？再会，这拢是平常时啊会讲到的语言，安尼去引导囡仔，豆豆啊去讲台语，互囡仔袂感觉讲哦，这件代志是足困难的。幼儿园表示，幼囡仔时期是学语言真关键的阶段，透过生活对话、趣味的绘本、歌谣这个方式，互台语正做生活语言。嘛鼓励家长时代加甲囡仔讲台语，为学校到家庭做伙营造多元友善的语言环境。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高雄福山国小的便所，因为这管线定定塌掉，佮漏水，甚至漏甲插伫涂骹拢生石笋出来啊！立委总共44间学校了后，发现讲有真侪问题爱处理，会影响到学生含漏水的权益。教育局表示讲，目前会先用教育发展基金来正做修复经费。福山国小便所规间是旧仔旧臭，阁有水位天崩地落来，地甲涂骹阁有亲像金乳石的结晶。福山国小全校有2000多位的老师甲囡仔，到大也是使用这种便所。校长表示讲，管线塌掉的问题已经2-3冬，校方大概清管线拢发现有尿珠啊、塑胶杯仔的粪扫。目前学校有5栋的校舍，敢若1栋的便所有申请到经费，去年才整修完成。清出来有内裤，有尿布，有迄个塑胶杯啊，我讲内面啥物拢有。迄全年内面买物件，大概内面拢会当找得到。这么严重的问题，其实可能外部的人，包括咱的社区民众，包括咱的囡仔，可能拢唔知影。便所的问题，唔那福山国小有，昨夜明德国小查甫囡仔用的热斗，6个有5个拢害去啊。地方民代协同相关单位做伙来到高雄会勘，拢总看4间国小甲1间大学，其中嘛发现新港国小涂骹袂平，新甲国小便若落大雨拢会淹水。查甫咧使用便所内底10间有6间是歹去的，活动使用。啊，伫咧做囡仔这边有可能嘛是差不多将近拢超过一半，会造成咱囡仔身体健康，因为伊唔敢去便所。我们会利用暑假的期间补助学校经费来做紧急的修缮。并代检视学校设备，教育局表示讲，目前搁爱等学校整理设备修缮的资料，经费嘛有请立委向中央争取。考虑到开学了后，囡仔就要使用，会先用教育发展基金量早修复。记者钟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依靠税进千古事，10载搬因100万兵来看这台南真德文献国中，因趁着休热期间举办布袋戏的体验活动，也互学生囡仔体验到这布袋戏甲台语口白水。这身穿蓝色的衫，兼摕开心是布袋戏内底的文星。因为这身三花笑，常在伫气氛紧张的时出来讲笑开化解危机。布袋戏拢总分成7大类的角色，为着要互囡仔通练捌传统文化。在内地文献国中，伫休热期间，特别邀请剧团来学校教囡仔抓红仔的美感。头摆接触的囡仔拢学甲花头戏面。布袋戏是我第一届摸到的，真趣味。啊，你晓得学着什么物件？学着布袋戏安那行路。看布袋戏，咱像做正常。啊，毋过以即摆囡仔来讲，布袋戏即个物件，对因来讲，咱像有听过，啊有看过，啊毋过伊无摸过。布袋戏内面伊足侪迄种台词，
是足水的迄个台语的文化。这摆营队唔敢若互因看尔，嘛互学生动手练习要安怎来抓红仔。人布袋戏师傅讲，每一个角色咧行路的脚步手路，就爱佮参与个性做配合。若要互红仔更较有灵魂，上重要就是模仿角色的讲话开口。剧团嘛传出场诗来互因体会台语本音甲鼻音的用啊。角色出现的时阵，伊有伊的足特别的口碑。哦，伊有念诗，也有口碑，咱口碑就是甲婴仔用台语来讲。咱若要传承，咱就是要对上基层的，像对国小啊、国中啊，吼，对学校开始向下扎根。我感觉安尼应该是一个较有法度延续咱布袋戏文化的传承的一个方法。古早人常在看布袋戏做伎娘，这嘛是台湾本土代表性的艺术文化之一。不过，即摆布袋戏的市场渐渐低迷，剧团近来嘛注心甲文化向下定根，因希望有更加侪人愿意来学习。记者李崇台南采访报道。今年总统府音乐会7月20要伫咧两厅院文艺本广场举办，这词曲创作者陈明忠和歌手柯景顺拢会伫咧音乐会表演有台湾味的歌曲。今仔日彩排画面，带观众朋友来去先看先赢。这条台湾出名的歌谣，伊是咱的宝贝。7月20特别由词曲创作人陈明忠甲歌手柯景顺伫咧总统府音乐会演唱。今年的总统府音乐会以自由之力做主题，陈明忠甲柯景顺会演唱真有台湾味的歌曲。我是唱我写一首歌嘿，上新的一首歌叫做《汉山河》。哦春来唱我写的，伊是咱的宝贝。对，第一摆哦。阮头一届。展现多元文化，陈明忠讲，这摆剧团的编制除了片仔、鼓、弦仔以外，佫会加入日本元素的3皮线，要互台湾这寡真好的音乐内容走向国际。我那个弹三味线那个团友，会从日本过来。我们有东方鼓嘛，还有笛子嘛，还有迄个二胡啊，这是台湾，然后再加日本的三味线啦。所以都会整个会有很好的情绪在里面。我从20几岁开始写到现在，都是大概尽量可以把台湾的味道写出来啊，然后可以让它国际化。1、2、3，台湾人都爱。另外7月底芭蕾奥运就要起鼓，咱台湾的代表队也当咧准备争取公赢。陈明忠甲柯景顺讲，希望透过这摆的总统府音乐会，嘛通以音乐营造国人，团结起来做伙甲代表队加油。记者郭曾俊由台北报道。讲到人工智慧 AI 科技应用层面是愈来愈宽，未来也会当帮助行动无方便的人。日本有一位市长电竞选手，最近就靠 AI 来给伊带路，顺利行到这比赛会场。若讲到这届实验呢，也互这位选手更较有信心，未来也讲要利用 AI，家己去较远的所在旅行。日本26岁痴迷但是小电竞的藤本，最近在试一个新的实验，请 GPT-4 带伊到比赛会场。Hello, I am in the Musashi Kosugi station of Northgate. Actually, I am blind, so could you tell me more detail for blind people? 藤本一耳挂耳机，听 GPT-4 回答，一耳是针对听4个里环境的声，开始这段旅程。左方向です。走完了行20分，1.4公里。藤本是照 GPT-4 的提示，一步一步向前行。中几啊摆拢滑头，加上落雨，手机也是真歹试。藤本只好求助另外一个目睭无啥好的朋友，做伙过去体育馆。大きいがこの交差点を渡り、さらに直進します。渡って直進。4、しばらく進むと川沿いに出ます。两个人有伴做伙过去，总算到会场完成机台的比赛。对车站到体育场这段路，目睭正常的人只要开20分就会到。藤本都是靠 GPT-4 的指示，开1点外钟才到。虽然讲时间较长，但是会当家己行到会场，就是真大的进展啊。人が例えばいないとか福祉サービスが使えないっていう時には難しかったり、あとやっぱりこうなんか誰とも話さずに、その人とは話さずに一人で行きたいなっていう時とかには、もうこういうチャット GPT みたいにこうカスタマイズ、なんか支援をカスタマイズできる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この魅力、このチャット GPT とか技術を使う魅力だと思いますね。
一个学者是真看好 AI 的辅助潜力，比如讲用 AI 来帮助听力受损的人，把语音转录作文字。不过，日本所谓无障碍领域的专家是警告讲 AI 有风险。以 ChatGPT 来讲，回答甲这么自然，恐惊互无正确的资讯嘛无法度分辨。另外，训练 AI 的数据大多数拢是主流资料，无一定会当代表弱势族群的认知。胡志摩都是对使用者的观点讲 ，ChatGPT 的日语单字和位的辨识是真有限，若是当练地图工具会更较好用。虽然讲改善的空间嘛是真大，但是已经踏出去一步。sau落来，因会用 GPT-4o 去日本南部的景点来一座护林之旅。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最近天气一变化，明仔气象咱就会来详细看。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6度到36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6度到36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6度到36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7度到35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8度到33度。也个未来3天的气象。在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英王就是伊无开其他的，唔敢开。